今天因为初秋嘛，所以会有一点秋天的气息，但是又不要给人家太就是包裹的太紧太厚重的感觉，所以就是身上是 cashmere 的短针织羊毛衣，然后配了一个长裙，但是呢它是很清凉的塑胶材质，又透明，可以看到里面的爱心点点的也算是针织的裤子，所以整体的 look 我觉得蛮喜欢，蛮活泼的。刚穿的时候会有一个害羞吗？因为毕竟还蛮透明的。其实这个原理还蛮有趣的，因为大家穿泳装在游泳池游泳，你不会觉得怎么样，哎，外面再套上一层半透明的东西，你反而会觉得性感。其实布料是多了，对啊。这样蛮特别，其实没有穿很高的高跟鞋。不会不安全感，不安全感是还好，但是它有一点点的大，所以我走路得慢一点。对，因为它真的很大，但不影响它的好看，所以我不能让它飞掉，我要让它好好的待在我的脚上。像兰陵王一直持续在热播，然后也受到大家很多的关注。那其实有时候他写说，就是当时候那个吴孟达在拍的时候，好像有吃米豆腐的这种事情，是什么家？真的是没有嘉吻戏这个部分，嘉吻戏那个是原本剧本就写好，或者是就是导演跟演员一起讨论出来的结果。其实他那时候也蛮挣扎的，因为那时候他就是已经承认女朋友妮妮的事情嘛，所以他其实还很抗拒说会不会古时候的爱情其实不用到接吻，就是会不会有别种方式来表达，对，他其实是这个态度的，所以我也不晓得为什么会有那个消息出来。所以当时候在拍的时候也没有任何，就吻戏这部分真的没有这样的事啦，对，因为我们也不可能，对啊，这样讲去伤害就是整部戏大家努力的结果，用这个来模糊焦点，那太奇怪了，对，因为很受好评啊，其实大家都很期待有续集的出现，有听说会有这样的可能性吗？天女目前要去英国念书，所以有任何续集可能也是要一年之后了吧，对对对。